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峰哥。刚才我们就是昨天买皮蛋那个朋友啊，他说买了两条那个娃娃鱼，人工养殖的那种啊。那个娃娃鱼我还第一次吃啊，我们看看怎么弄的，学习一下。这真不得？啊？真的？他想吃白吗？吃白吗？吃白。鱼，说的娃娃鱼了？啊？你再过来。哦哟，那不是黑的啦，不是黑的啊。看这里还有脚啊，这是鳌鱼的脚。你不是买过两个吗？这个里面还有一个。这里还有一个啊？就这个啊，哦哟，这看起有点恐怖，我觉得。这个娃娃有见过几次了啊，但是吃的话今天第一次啊，这是胶原蛋白。当然那么做嘛，先拿鱼锅里泡一下，泡个烧啊，泡个然后弄起来，炒个弄到里面等。看一下高手怎么操作的啊，刮油是吗？过了油，就过个油就可以了是吗？也只管炒了吗？那锅是啥？鸡油。你意思等下我激活吧，我要烧一切。有鸡油来烧。炒了就拿下等。这个娃娃鱼这个吃法啊，主要是我之前也没吃过，看那种做出来的感觉如何嘛。我看觉得这个鼻子都是个烧的，也行。本期营养好些。还有汤好是吗？好了，现在娃娃鱼炖好了。这个就像猪脚一样啊，这个。好香啊。这汤还可以啊。你们弄这鱼水多少呀？这皮太爽了。今天晚上很丰盛啊。你把榴莲捞起来嘛。这个是榴莲鸡，这个不得很哦。大补。那边看看。好吃，那个可我吃的嘞。你不把进去吃，你这个又是啥汤嘛？我的天嘞！今天晚上要直接补出鼻血那种啊！在老太那边，这个他们吃，这个老娘吃，我妈他们吃哟。没有，准备开始吃饭了，今天太丰盛了。三个汤。老板，我们吃饭了啊！今天真的太丰盛了啊！一个榴莲鸡汤，一个娃娃鱼汤，然后这个又是猪脚啊，反应先整一个这个娃娃鱼。我操！来，我叫你把这个拿走。爷爷。这个是。你们那甜甜的。直接就好了。像猪脚一样啊。这个不够，不够我的。哎，这个吃起来又不像鱼肉，又像鱼肉啊！这个样子刚刚的。第一次吃这个娃娃鱼啊，感觉很爽。收的很好，还记得多少钱？买的，来我拿钱。哎，喝酒来，来龙岩。好嘛，谢谢。辛苦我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们吃饭了。两个子。拜拜。哎呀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胖哥。今天是9月9，重阳节啊。今天是属于老年人的节日啊。那在这里祝所有的老年人身体健康啊，也节日快乐。然后今天是敬老爱老的日子啊。然后听说我们
那个隔壁村说下面在搞活动啊，说今天搞得还很壮大啊，我下去看一下。短配，很短配啊，你是。现在到了啊，我们去看一下前面在搞那些活动啊，哇，好多人呐、啊，这个场面好壮观啊！然后这边是在搞活动啊，我们现在过去看一下。然后今天中午这里好像还要请那些老人吃饭啊，然后每个桌上好像名字都写了啊，真的这个办得很好啊，这次活动我们过去看一下。真的搞得很盛大，那边摆了好像是说七十桌啊，一共今天应该现场有500人，然后就是这个村上组织的，听到这些老人讲那些知识的啊，我觉得这就是对老人最好的关爱啊。然后现在这里说有自愿参加唱歌的那种啊，青年英雄放弃风，他们年少保家乡，伤感女为民扬，开的先发又难当，哦哦哦哦，开的先发又难当，英雄身体当天扬。好了，我们这里看了啊，我们到厨房那边去看一下，看今天中午吃的什么啊，搞这么大阵势是吧？然后这边就是做饭了啊，中午的伙食全部在这里了。这是这里的老板啊，他说是长寿面，那法生又是啥子嘛？法生就是法生是吧？然后这里这个猪，这个叫啥？竹筒醉，还有啊，好多。今天总共安排好几个菜嘛？13个菜。哦，可能一般的比还是有点趴火的哦，老年人吃的都是趴火的。然后我们这还有包子啊，耶，自己煮的哦，然后还蒸了包子啊。现在准备吃饭了啊，这个队伍好庞大。很有秩序的啊，上菜了啊。哇，这个他自己整一包吃了，说吃的。要吃饭了，朋友们。哦哟，很丰盛啊。看这个场面真的很热闹啊，现在全部都已经在吃饭了，菜品也很丰盛啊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啊，这个真的是很有意义的一次活动，拜拜。